好，出国旅行要回国了，搭飞机竟然不准带随身行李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而且都付了200英镑，但是呢，柜台的地勤人员却说没钱可找，这可让李小姐很生气了。她原本呢去伦敦旅行，后来要回到台湾，却是在机场遭到地勤人员刁难。回台之后有向客服人员反映，却迟迟都没有下文。不过航空公司方面说，他们会进一步的了解，而且也会全额退还收取的费用。亲吻可爱泰迪熊，在伦敦各个知名景点留影。李小姐14号从英国搭机回台，原本是一趟开心旅行，却在最后关头在机场碰上不合理遭遇，打坏所有好心情。硬要我把我可以带上飞机的这个旅行袋，绿色旅行袋，他要我 check in， 我完全没有超重，也完全符合上机规定，他就是硬要我，他就不讲任何原因。我跟他讲了说这是可以上飞机的，那他就怎么样，他就是要我付钱。航空公司网站规定，随身行李长宽高不能超过56、36和23公分，重量7公斤以下才能带上飞机。实际测量李小姐行李袋长宽高分别是50、35.5 和10公分，5公斤重量完全符合规定。网站上也说明，每位旅客可免费带一件个人电脑、个人皮包或小背包。当时机场其他旅客行李大小都比她的包包还要大，手足无措，李小姐只好跪在地上边哭边整理行李。原本认命赔钱，却又遭到刁难。柜台没有找我收据，然后她跟我说她没有零钱找我。那我当时觉得非常夸张，这是一个收钱的柜台，那你竟然没钱找我，然后你也不开收据，就是完全不负责任，然后把我当一个皮球踢来踢去，然后请他们回电，没有人要回电。航空公司回应会全额退还200英镑，还留在伦敦行李也会负责托运回台，并且了解实际状况，做出适当处理。原本开心旅行回国却变了样，李小姐只希望航空公司能查清楚，不要再有人受害。中新闻洪州人杨荣台报道。